你就放松哈。你看这个指甲盖在这儿了，你看。嗯，它之前有长长一点，我给它又剪短一点了。这个。对。哎呀，哎呀。就是顶的疼是吧？对呀。不是切了疼是不是？嗯。缓一缓，也没破也不出血的。只是顶的这个指甲盖老顶的，你看。哦。哦。就是给它顶的。弄比较多，坚持下去，嗯。马上修完了哈，看，坚持坚持，给拿上来。你如果害怕的话，你就自己拿。行，好了，下来了。我放不了，我现在慢。哟。回去再拿霜的时候给它洗啊。别啰嗦，这东西吃了。这样顶着疼不疼？疼。顶着疼吗？疼的厉不厉害？还行。它指甲又硬了，晾了这么一会儿。你这边没事儿，这边还行，不难受吧？就是那边啊，这边疼是吧？嗯、那边发炎肿的老厉害了，这边已经修完了哈。嗯，你看这个口子呢？好了。这边也经常流脓，这边也经常流脓吗？对，经常流脓。OK 了，你看它这边肿的呢，这儿都是一道口子出来。